开头想问一下大家，常年在外地的小伙伴，这个年怎么过呢？是回家还是留守原地？疫情当头，想必大家都很纠结。为了防止不必要的麻烦，还是提倡各位在原地驻守，这样对你我他乃至整个国家都有好处。人类历史上发生过无数重大的灾难，但瘟疫病毒一直是个无法轻易跨过的鸿沟。面对这场前所未有的灾难，一批又一批的逆行者踏入疫区，担当大人，向他们致敬。之所以要提到他们，是因为这并不是我们时代所特有的，早在中世纪的欧洲就已经出现了这群逆行者，那就是鸟嘴医生。不过由于他们的样子比较奇特，一度被人认为是死神的使者。那么鸟嘴医生到底是何方神圣？他们身上又有怎样的故事呢？下面我们就一起来认识一下这群瘟疫里面的逆行者。早在14世纪，欧洲爆发了鼠疫，最严重的时候，一个星期的死亡人数就能达到2000多例。昔日繁华热闹的城市一下子变成了人间地狱，因为死者的皮肤大多呈现黑色，所以也被称为黑死病。这场前所未有的瘟疫使得社会一整个大崩溃，慌乱之中，人们认为瘟疫是上帝给人类的惩罚，因此有许多教会组织民众集体祷告忏悔。殊不知人群的聚集反而让更多的人感染致死。眼看不行了，大部分人都选择了逃离，医生都找不到人可以搭把手。然而瘟疫医生就是诞生在这样的背景之下。那个时候医生普遍认为鼠疫是通过有毒的空气传播的，所以为了保证自己不暴露在其中，医生的打扮通常非常的特殊，他们会穿一件长到脚踝的黑色大衣、手套、靴子、宽边帽以及这个带有鸟嘴的面罩。我们着重来看看这个面具，嘴巴部分的形状就像是鸟喙，眼睛那里安装了2颗玻璃，乍一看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之处，其实在面罩上有2个小鼻孔，里面是一种含有芳香物质的呼吸器，也可以说是解毒剂。长长的鸟喙可以容纳干花、香草、樟脑、丁香、杜松子、龙涎香等等。在那个时代，焚香是一种非常普遍的净化空气的方法，所以医生们相信这些草药可以过滤掉瘟疫的邪恶之气，防止自己被感染。除了这身特殊的防护服之外，医生还有一个木质的手杖，用来检查病人或者拨开尸体。也许在人们的固有认知里，鸟嘴医生与瘟疫是息息相关的，所以这个面具自然也有一种不祥的氛围，人们对此都选择避而远之。然而，这种在中世纪才会出现的瘟疫医生，曾经在法国南部的门托邦镇，人们再次目击到了他的踪迹。与我们上述讨论的截然相反，他讨厌所有受到瘟疫影响的人，而且产生了强烈的敌意，更不要说救死扶伤了。如果不加以控制，这个瘟疫医生就会杀死所有的敌人。调查人员发现他的时候，他正在给尸体进行复活手术。可怕的是，这些尸体虽然恢复了基本的运动技能和反应机制，但很少移动。最关键的是，复活者失去了先前所有的记忆或心理能力，相当于成为了瘟疫医生的傀儡，全部都听从了他的指挥。如果瘟疫医生要求他们变得非常有攻击性，复活者们也会照做，只有这样，他才会觉得这些病人已经被治愈了。如果说中世纪的瘟疫医生是披着恶魔外衣的天使，那现在的这位就是名副其实的死神使者。除了外形相似之外，他们之间再也没有别的共同点了。调查人员经过了几次目击，得出了以下数据：他的身高大概1.9米，在厚厚的黑袍子之下掩藏着一副人形骨骼。不过这身特殊的防护服似乎已经长在了皮肤上面，如果强行要撕开，你就会看到一层又厚又粗糙的兽皮，经过 X 光射线成像，黑袍子里面确实是人形骨骼结构。但让人吃惊的是，原来鸟喙不只是个面具，这是一种从面部骨骼当中生长出来的甲壳素组织，所以这是一体的。原来这个瘟疫医生并不是一个人，而是一个实实在在的怪物。突然有一种被骗了的感觉，古往的逆行者瘟疫医生成了半人半鸟的生物。不过这并不是他唯一特殊的地方。调查人员表示，他好像还是个学霸，精通各国语言，尤其擅长英国和中世纪法语。一般情况之下，瘟疫医生并不会做出什么过激的行为，反而很配合调查人员的工作，认真的回答各种问题。但是当他觉得自己正处于所谓的瘟疫环境中时，他就会变得特别的烦躁，有时候还会非常具有攻击性。不过目前也没有人知道他所谓的瘟疫环境到底是指什么，只知道这是他密切关注的一个问题。由于瘟疫医生随时可能会情绪爆发，所以调查人员将其关在一个单独的房间里面，外面还安排了2名特警进行24小时监视。一旦对人类做出了攻击性倾向，任何人员在此期间都不能接近他。相反，一旦瘟疫医生平静下来，就会变得非常顺从，乖乖地待在自己的房间里面，不会做出任何的反抗。
然而，为了让瘟疫医生不再出去祸害别人，调查人员发现了他的一大爱好，那就是复活尸体。所以每间隔2个礼拜就会给他提供一次刚刚去世的动物，满足他复活尸体的愿望。那么这些被复活了的动物，瘟疫医生又会如何处理呢？会不会全部成为他的傀儡，最后一同反抗？调查人员也提前预想到了这一点，于是每次瘟疫医生复活的尸体都会被转移到别的房间进行焚化处理。法医也尝试过对复活的尸体进行尸检，但没有任何特殊的发现。其实之所以要把它隔离起来，是因为瘟疫医生真实的攻击性很强，他完全不像中世纪时候的医生需要用手杖去接触病患防止感染，现在根本就是倒过来的，没有人敢接触他。普通人可能碰一下就是死，一旦有人和瘟疫医生进行了直接的皮肤接触，所有生命体的功能就会立即停止。但奇怪的是，他还会在杀人之后表现出异常沮丧和懊悔。于是很快，瘟疫医生就会迫不及待地打开随身携带的包包，拿出工具，试图对尸体进行粗糙的处理，看看能否将其复活。通常来说，这种复活手术很少能够成功，一不小心就会产生很多无脑傀儡。可怕的是，在瘟疫医生眼里，自己对于尸体进行复活手术是在治愈他们。据说曾经有一名工作人员误入了他的房间，瘟疫医生先是询问了几个医学问题，随后就从包里取出工具，准备工作做好后，他抬手碰到了工作人员的喉咙，对方直接去世。之后他就开始进行了复活手术。据知情人士透露，这位工作人员长出了许多肢体，最后在房间的墙壁上面爬来爬去。瘟疫医生似乎对此很满意，还在日记当中记录下了实验的过程和结果。后来由于人类生理学与大猩猩存在相似性，所以调查人员给瘟疫医生提供了一具大猩猩的尸体，想看看他是如何复活的。然而这次的复活手术过程似乎有点艰难，瘟疫医生花了好几天的时间进行了多次实验，都成功复活了，但他对于结果并不满意。到了第5次复活手术，瘟疫医生主动把尸体交给了工作人员进行焚烧，他还声称这是他治愈瘟疫道路上的绊脚石。除此之外，他还试着复活了一头刚去世的牛，这好像是个大工程。手术持续了几天几夜，为了让自己的头脑正常运转，瘟疫医生在休息的时候还吃了一份薄饼干、咸猪肉和硬奶酪。调查人员发现，他是先给尸体进行防腐处理，从袋子里面掏出了许多长注射器，每个注射器里面都装有不同的深色粘性液体，他称之为体液的精华。根据瘟疫医生的理论，瘟疫可能会导致身体全身失衡，所以在手术之前要先找到体液平衡，否则身体会拒绝手术。最后他找到了一些大型金属仪器来调整牛尸体的器官，这一动作似乎起到了使牛复活的效果，但结果有一些混乱，牛的头部倒置，四肢也被重新定位，但它还是能够走动的。看完了这些案例，是不是觉得不要叫他医生好了，就是一个科学怪物？他的手术包就像是个百宝箱，里面什么新奇的东西都有。还记得刚才提到的日记吗？瘟疫医生每做一次复活手术都会记录下来，但是他还留了一手，那就是使用独一无二的文字语言，就算请来世界上最知名的语言学家和密码破译专家都无法破解。因此调查人员对他束手无策，只好一直把他关起来。没想到吧，昔日的逆行者竟然真的会变成半人半鸟的怪物。不过各位也不用担心，更不用恐慌，这只是个传说罢了。虽然瘟疫医生的防护服真心有点难看，但不要忘了，这也算是医学领域的一大探索。很多人都会收藏这样的鸟嘴面具，为的就是致敬当年鼠疫当中的逆行者们。在瘟疫病毒面前，人人平等，无论穷人富人都难逃一劫。虽然之前也听说过关于黑死病的记载，只知道很严重，但心里并没有什么概念。然而此时此刻，一场世纪病毒就发生在我们的身边，终于能够体会到历史书上的记载有多么的触目惊心。冰冷的死亡数字狠狠地敲响了人们的警钟，这是一场不见硝烟的战争，只有亲身经历才知道真正的艰难。致敬所有的逆行者，如果没有他们的全力以赴，我们哪会有如此强大的安全感呢？那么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你们身边出现过哪些逆行者？他们的举动是否打动了你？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。那如果你喜欢我做的视频的话，也别忘了点赞、收藏和投币。我是正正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